暴风雨昨晚袭击首都吉隆坡，导致多个地方的大树连根拔起，压毁停放在大树下的汽车和摩托车等18辆交通工具。吉隆坡消拯局发表声明指出，昨晚发生大树倒塌的地点包括苏丹伊斯麦路、安邦路、金边花园、文良港、金地花园、甲洞卫生局附近等等。所幸没有造成任何伤亡意外。网络上还流传一段克拉玛在野公园一栋公寓的居民所拍摄的视频，当时居民正在参与开斋节门户开放活动，无奈狂风暴雨将主办方搭建的帐篷吹得东歪西倒，活动最终被迫取消。